这钱哪来的？嗯，这是周龙山付我的第一期律师费。哦，怪不得你给周龙山打官司呢，原来你是想把这笔律师费啊给周玉平的儿子治病用的。我也是没有办法呀。这周龙山啊，不肯帮周玉平，我只能曲线救国了，反正羊毛出在羊身上。可是你这回啊，是赔了夫人又折兵啊。什么意思啊？ 你不仅损失了这笔律师费，你还损失了一个轮胎，是不是？嗯。哎，我这个表，我的轮胎是你扎的吧？那谁让你帮周龙山不帮周玉平呢？哎，我那不也是无奈吗？那我也是无奈啊。你有什么无奈的？你的轮胎又不是我想扎的，小妞让我扎的。 我一猜就是小妞让的，哼，我拿小妞更无奈。我拿你们都挺无奈的。哦，来了！来了来了！啊，保安先生，来来来，请请请，你先坐啊，我给你倒杯水，来坐。啊，别忙了。 喝水。他们都出去了吗？啊，他们都出去了。来，你坐会儿啊。哎，这个是给你的，这个是给你儿子治病的钱。这么多钱，都是给我儿子治病的。这是谁给的？这社会上真是好人太多了。 这个是万律师给你的。啊，是这样，我觉得呢，你可能对万律师有点误解。万律师其实是想多挣点钱，帮你儿子治病，所以才去帮周龙山，不帮你打这个官司的。屁！他闲穷爱富，不讲诚信。是啊，我贫俭是乞丐嘛，我缺钱，但是我不缺这点钱。 你给他啊！你现在就给他，拿去！你还给他！你还给他！你现在就走！是，你给我走！你给我出去！这个男舍贱啊！一会儿诬陷我偷钱，现在又给我钱，不知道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？因为我凭借是好惹的吗你？ 喂，什么？周阿姨，周阿姨，小强怎么样了？孩子的病情又在恶化了，正在抢救呢。你们谁是周小强的家属啊？我是。周小强必须马上用药，你得赶紧先去付钱。多少钱呢？大概四五千吧。四五千呢？ 能不能用便宜点药啊？这些药已经是最便宜的了，可我没有那么多钱呢。这护士，我来。蔡律师啊，周阿姨让我付吧，不行的，蔡律师，你给我打官司一分钱都不收，真的，真的不能让你再付钱了。周阿姨，我知道您的心思，可是小强生病了，急需要治疗啊，时间也不等人，这样，您让我先垫着行吗？不行的。 玉萍，你就听蔡律师的吧，这钱等我们有了钱再还他嘛。啊，蔡律师，您看这样行吗？啊，行。周阿姨，您要再不把单子给我，我可就生气了。蔡律师，谢谢你。给。 谢谢啊。那个，是我脸上有什么东西吗？啊，不，不是的，嗯，我就觉得呀，你有点眼熟，是吗？其实我第一眼看您，我也觉得有点眼熟。
真的呀？嗯。哎呀，那说明咱们两个人还挺有缘分的啊。哎，你是哪人啊？我，我是东滩人。哦。哎，家里还有什么人呢？家里还有我爸、我妈。我爸呢就是个农民，我妈是一典型家庭妇女。您别看我现在是律师哦，你都不知道我小时候特别爱打架。啊，真的？对。而且我打熊了也不会哭的，我们家从来不告状。下次再来啊。哎，好的。卖包子，哎，还有卖包子吗？有肉包子、菜包子、豆沙包子啊。哎，你怎么开始买包子了呀？我儿子生病住医院了，我想多买点包子，多挣点钱。你也不容易啊。卖包子，有热包子。你这包子怎么卖？你想干什么？别怕别怕，我这些包子全要了。真的？真的。哎，太好了太好了，我跟你说啊，我现在就跟你说。看你怎么吃。来来来，来这个，还给你，谢谢啊。卖包子啦！哎，卖包子，下午刚刚蒸出来的，还热的呢，要不要啊？哎，大姐要不要包子啊？哎，热的呢啊，有肉的。啊，哎哎，阿姨呀，阿姨呀，先生啊，怎么样？你这个包子怎么卖呀？啊，1块钱3个。啊，好便宜啊，我全要了。你全要啊？对呀。这么多包子，你给谁吃啊？哎呀，这个你就不要管了，你给我装上，我就拿走了。好好好，我现在就给你装啊，我给你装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包子呢是好吃，但是也不能暴食暴饮啊。哎，好好。我给你装。哎，这个多少钱啊？总共？1共95块钱啊！好，好，好，好吧。那，都拿去吧。这个就够了，拿去吧啊！不用啊，都拿去吧。菜装好我就走了。真的？谢谢啊，谢谢。请勿暴饮暴食，祝君健康。哎，小李啊，你在哪家做钟点呢？我就在那幢楼上啊。那幢楼？对呀。哎呦，那你要小心哦。我跟你们说，那幢楼啊，有一个男的是个律师。哎呦，变态，爱看女人洗澡。啊？你怎么知道？你认识他吗？我当然知道了。原来我在他们家做过钟点。还有那个男的，没事的时候就喜欢在自家的阳台上，哎，走来走去走来，用望远镜这么看，那么看，那么看，哎呦，像你这种年轻女孩子，我告诉你，你过来过来过来。在哪家？我跟你说啊，哎，就是那一家，哎，就要看你们了，你们要注意哦。男的，有个男的是律师，哎，姓万的，我告诉你。哎，萍姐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哦，对了，你儿子的病怎么样了？你们记住啊，就是这个变态男。我告诉你们，你们回去都跟你们的主人说一说，离他远点啊！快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真是，是他吗？就是他，小心点啊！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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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喂，是医院啊？对对对，我是周小强的母亲。什么？小强的医药费啊？你说哈，这周龙山还是人不是人？就为了一只破花瓶，还跟你对簿公堂？要去开庭啊？他一个人去，你别去啊！我去。要是法院判我赔的话，我死给他们看。干嘛呀？啊？你别犯傻。
小强还等着你救命。那我跟小强一块死。你们谁都不能死。要死，就让他周龙山一个人去死。对，你呀，也去法院告他，告他，让他把那老洋房的一半产权还给你。你是周晨心的女儿，那老洋房是周晨心留下来的呀，那也有你一份儿，凭什么老让周龙山他一个人霸占着？你妈受他们家的欺负，你也受他们家的欺负，这口气你能咽下去吗？啊？要是有了钱，小强的病不就有救了吗？你也不用整天为陪他那个花瓶提心吊胆的。有钱了，怕什么？赔就赔。是我帮你啊，没关系，我自己可以。啊，你找什么书啊？刑事书。我帮你找吧。哦，没关系。啊，这本。周阿姨，啊，你今天是不是有什么事情要跟我说呀？蔡律师啊，我想跟我哥打官司，跟他要房产。过两天呢，法院要审理我砸花瓶的事情。虽然我没有砸，可是两个人的事情哪说得清楚啊？万一判我要赔100万，我哪来那么多钱呢？所以，我想来想去，我决定跟我哥打官司。你能不能帮我再做律师啊？啊，周阿姨，我很愿意帮助你。你的情况我都了解了，明天我向所里的领导汇报一下，应该没有什么问题，你放心。谢谢啊，谢谢。哦，周阿姨，不过你得把所有的材料准备好了给我。什么材料啊？户口本、出生证明。这样吧，一会儿我把所有的名称写下来给你。我还有一件事情，挺不好意思开口的。周阿姨，来坐。哎，其实我是周晨星的私生女，我妈妈是他们家的丫鬟。这张就是我们家的全家福，是解放的时候拍的。这中间那个就是我父亲周晨星，他原来是干卷烟厂的，人称烟草大王。这个男孩子就是我那个哥哥周龙山，这旁边那个女的就是他妈妈，也就是我爸爸的夫人。你看，这个丫鬟就是我妈，她抱的那个孩子就是我。你妈都给周家生儿育女了，那为什么周晨心不给她一个名分呢？说来话长，我母亲叫宋一平，刚来周家的时候是伺候周夫人的丫鬟。我父亲叫周晨心，是一位商业奇才，他从卖香烟的小贩起家，创立了三星烟草公司，富甲一方。你好。他从一位希腊船长的手里买下了一栋洋房，亲自给这栋洋房起名叫巨宅。
我父亲除了忙生意上的事，其他的爱好就是打麻将。他的麻将搭子通常有周夫人、周夫人的哥哥、警察局的马局长，还有就是我父亲的律师孙律师。周夫人是大家闺秀，家里世代为官，脾气比较固执。他的哥哥马伯文呢，在当时的苏城警察局担任局长，给父亲的生意帮了不少的忙。父亲当然不会让他白忙活，所以常常在牌桌上故意的输给他。来，打牌，打牌，打牌。有一天，周夫人外出打麻将，周晨兴老爷突然回家了。他在客厅里抽大烟，叫我母亲过去伺候他。就是那么不巧，就这么一次，我妈妈怀上了，生下了我。后来我父亲给我起名叫周玉萍，想给我妈一个名分，可是那个夫人就是死活不肯。我父亲碍于大舅子的面子，就没有坚持。我妈妈从下人的房间搬到了厢房，虽然没有名分，可是生活起居都跟姨太太差不多。你父亲跟一个丫鬟生了一个女儿，那夫人一定很失落吧？那夫人当然很恨我妈妈，可是也奇怪了，就在我们拍了这张全家福不久，这个大太太突然被毒死了。周夫人是被毒死的？周阿姨，你说的这些情况都很重要，对于我们以后打官司会提供参考。我们先写好起诉书，你递到法院，以后如果有什么问题我们再一起面对。好好好，谢谢你啊。没关系，应该的，我是律师，应该为保护弱势群体服务啊。这个周玉萍胃口越来越大，居然要打官司跟我争房产。老汤啊，有什么锦囊妙计没有啊？不就是钱吗？好说，这次借多少？10000？10万？哼，好说，关键你得有好主意。赵老先生，周玉萍，她说她是您妹妹，证据呢？口说无凭啊！您否认她是您妹妹，那不就成了？这倒是个不错的主意。唐律师，你比我想象的还要无耻100倍，恕不奉陪。你去哪儿？我还能去哪儿啊？周老先生，你看，这个今晚啊，巴西对西班牙，那可是个大盘啊。您答应给我那个钱，跟我来书房吧。
站住！你这两天是怎么了？我是在为你保卫巨宅，我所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啊。可你让我众叛亲离，也是为了我吗？谁说你众叛亲离了？我没在你身边吗？难道非要梁红艳到你身边你才高兴？可她是我母亲，小虎，她是生了你，可她从来没养你，她早就不认你了，她没有尽到任何一个母亲的责任呐。小虎，你不要怪爸爸冷酷无情，六亲不认，那要看那个人值不值得你认。周玉萍的母亲杀了你奶奶，我再把巨宅分给周玉萍，那你奶奶在地下能安生吗？你一定要认清谁是亲人，谁是敌人呐！你什么时候才能懂事儿呢？好了好了，跟爸爸一起去祠堂，祭拜你爷爷奶奶。周小虎被上一代的仇怨堵住了嘴，巨宅之争表面上是周龙山和周玉萍争夺父亲的遗产，实际上是周龙山向周玉萍报杀母之仇。假设我父亲解放前就是个穷人，遗产也不是这座价值过亿的老洋房，而是一辆破的不能再破的黄包车。周女士，你还会跟我打这场官司吗？周先生，我们今天不谈假设的问题，你假设的黄包车不存在。周女士，你说你是我父亲所生，是我同父异母的妹妹，有证据吗？你是说我不是你妹妹吗？人家说举头三尺有神明，你敢在这间屋子里说这样的话，难道你不害怕吗？我在我自己家里还什么怕呀？这间屋子可是我父亲住过的，你居然说我不是他的女儿，你对得起父亲吗？啊！周女士，蔡律师，我想提醒你们，请你们用证据来证明你们的观点。没问题。周先生，请您看这张照片，这是一张全家福，中间坐的这个男人您认识吗？这张照片我也有，就在外面花园拍的，中间坐着的那个男人就是我父亲周晨鑫。很好，那么右边坐这个女人是谁？我母亲。旁边这个小男孩就是你了？对。左边这个站着的女人是谁？她叫宋一平，是我们家的仆人，我母亲的丫鬟。不，他明明……那后来呢？什么后来？我是说后来这个宋一平在你们周家就一直是丫鬟，难道就没有什么改变？比方说他和你的父亲生了一个女儿，从此以后在你们家就不是佣人了？没有，在我们家里仆人就是仆人，怎么可能改变呢？
在你们周家做佣人还真是有福气呀、啊，主人在一起拍全家福，一个丫鬟也能挤进来啊。我母亲喜欢他，让他一起拍张照片，这违法吗？不违法，但是也不合理，至少不符合常理呀、啊。我想以后法官也会这么认为的。周先生，您仔细看一下照片，请您回答我，宋一平手里抱的这个女婴是谁呀、啊？是我父亲烟草公司一个乡里的女儿。我父亲非常器重这个人，他刚好生女儿，我父亲又喜欢女孩，就收她当过房女儿了。她现在还在吗？不知道。这个乡里姓什么叫什么？不知道。那么谁能提供这个乡里和这个女婴的线索？蔡律师，我当时只有10岁，我只知道她是我父亲公司的二把手。至于她叫什么，她女儿叫什么，他们今天还在不在这个世界上，我都一无所知。这是一张你们周家的全家福，中间坐的是一家之主您的父亲，旁边站着的是太太的丫鬟，丫鬟手里抱着是下属的女儿。哎，你们不觉得这一张全家福有点滑稽吗？嗯，我一点也不觉得滑稽。周龙山，你看仔细了啊，这女婴明明是我，这明明是我妈妈。要不是你母亲阻止，我妈早就有名分了。周姐，这张照片上的婴儿也就1岁多一点吧，你说他是谁都可以，甚至是男是女都分不清，你硬要说是你，有证据吗？那还有，你说宋一平是你的母亲，你是周龙山的父亲周晨星和宋一平的女儿，有证据吗？我，你什么证据都没有，拿着一张老照片在这信口雌黄。那你要是拿着一张慈禧太后的照片，你就可以说你姓叶赫那拉氏，你是大清朝最后一个格格。唐律师，我觉得你这个比方很不恰当，你完全是胡搅蛮缠，强词夺理。照我看，是你们胡搅蛮缠，强词夺理。大家不要激动。无论是周玉萍女士还是周龙山先生，你们争论的问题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周玉萍女士是不是周龙山先生的妹妹。我看很简单嘛，去做一个 DNA 的鉴定，真相马上就可以大白了。好，亲子鉴定最好的办法。我不做。为什么？我年纪大了，不接受这些新鲜玩意儿。周先生， DNA 鉴定早在上世纪70年代就有了，80年代国外都已经普及了，这不算什么新鲜玩意儿吧？我拒绝接受。你是啊，周龙山不愿意做 DNA 鉴定，法院能强制他做吗？不可以。如果是刑事案件，为了核查强奸犯、凶杀犯等等，需要做 DNA 鉴定才可以强制执行。我们这个属于民事官司，需要当事人自愿。哦，那怎么办呢？道理是在我们这儿，可是我们又拿不到证据，这官司还怎么打呀？周龙山不肯做，其实也是意料之中的。 DNA 鉴定有很多种，我们最佳方案应该找到是第三者，也就是你父亲周晨星的 DNA， 进行两次亲子鉴定。两次亲子鉴定？对，
首先证明该 DNA 和你的父女关系，再证明该 DNA 和周龙山的父子关系，从而证明你和周龙山都是周晨心所生。他要是还是不愿意呢？那他就不能不做了呀。如果我们证明了你和周晨心的父女关系，那他拿什么来证明他和周晨心的父子关系呢？如果他证明不了，那么整个洋房的产权就是你的了。三把水瓶了，没人过得了。妈，我们回去吧，这样多难看、啊。你把眼睛闭上，剩下的事情妈妈来做啊。咱就是再穷，再苦，也没必要来这里丢人现眼。丢什么人现什么眼呢？我们一不投二不抢，怕什么？我不喜欢这样，你要让我走吧。这个魔我去不是起来，太可怜了。妈，我劝你放弃算了。放弃什么？别再跟舅舅打官司，你斗不过他的，何必呢？你怎么知道我斗不过他？如果不打官司，哪来的钱给你治病呢？我不想治，我觉得太苦了。不行，妈，你放弃我吧，对你对我都好。你有没有良心啊？你知道妈妈为你受了多少苦啊？妈妈每天除了到医院里去看你，还要做钟点工，还要做包子卖包子，一天睡不到四个小时，你就这么叫妈放弃了？你理解妈妈，你太让妈伤心了。妈，妈，妈，儿子，没事，不怕。妈有点头晕，妈口袋里有颗糖，你给我拿出来，剥了给妈吃了就好了啊。哎。妈，在卖血。卖点血算什么呀？没事啊。再说了，我们也不能老花别人的钱呐，啊？对不起。儿子，别哭，妈撑得住，妈没事的啊。儿子，你知道吗？你死了，妈也不想活了，所以妈绝不会放弃你，你也不要放弃妈，好吗？妈知道你很苦，很苦，可是再苦，咱们也要坚持住，这样病才会好，知道吗？我懂了，妈。我就躺在这里，你让我躺多久，我就躺多久。赶快去找老爷，快呀！好。不好意思，周老先生。不好了，周玉平在门口静坐示威，还把他那病儿子也带来了，现在就躺在地上了。静坐示威？哎，你说这周玉平连这种事都做得出来啊？各位慢用啊，我出去看看。史进，你下去干嘛呀？周玉平的脾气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他见了你准骂你。放心吧。萍姐跟我很熟的，再说了，总得有人出去看看吧，万一出什么乱子呢？不好意思啊，失陪一下。
万律师这次可能要倒霉，咱们喝。你们不要看她可怜，这个女人是个骗子。骗子，她妈原来就是周家的丫鬟，后来跟个男佣人生了她，她跟周家是一点关系都没有，现在竟然跑来说她也是周家的人，就是为了这幢大洋房的一半产权。别闹，骗子！都放下。萍姐，萍姐，你别这样，赶快回去吧，这样是解决不了问题的。萍姐，萍姐，快回去吧。小强，起来。你怎么让你妈在这受侮辱呢？赶快带你妈回去，快点起来，带你妈回去。你怎么能让你妈在这受这样的侮辱呢？行了行了，别说了。哎呀，别叫了。你是什么东西啊您？我在这里静坐管你什么事儿？是不是周龙山派你来的啊？他给了你多少钱？你就做他的奴才，走狗！萍姐，你误会了。萍姐，放开我。我做周荣山律师是来帮你，你知道吗？你走，快回去吧，萍姐，回去。娘，出血了！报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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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没事没事，赶快走吧，散了，散了，散了。周阿姨，谢谢了啊，回去，回去，回去。周阿姨怎么在这儿啊？啊？万律师，哎，你头怎么了？没事没事，擦破点皮。小香，来。周阿姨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拿着这个，啊，赶快打个车带你妈回去吧。小香，把这还给他，听见没有？谁要打的住着起来啊！小香，我们走。哎，周阿姨，我跟你说清楚，不是我要来的，是蔡律师硬逼我来的。我打伤了你的头，我跟你赔礼道歉。不过我也要告诉你，下次如果你再搅我的局、坏我的事，我照打不误。蔡律师，我道歉完了。不好意思啊。等等。你又想怎么样？我劝你撤诉，因为你们是无法找到周晨鑫 DNA 的，何必这么苦苦坚持呢？你少废话，你怎么知道我们找不到 DNA 啊？我们总会有一天会找到的。万律师，请你不要误导我们。我知道，虽然过去这么多年，想要再去找周晨鑫的血液、毛发和牙齿是几乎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牙齿？蔡律师，你刚才说牙齿里也能找到 DNA？ 对啊。哎呀，太好了，我爸爸的祭坛上就有一颗牙齿。真的？哎，蔡律师，我们出去说吧，省得让这个坏蛋听到。嗯，那你好好养病吧，我们先走了。在80年代初的时候，政府把巨仔还给了周龙山，后来他来找我，要那只麻将牌。于是呢，我去了巨仔，在巨仔的祭台上，看到了那颗牙齿。